其中不乏珍稀品种。即便在人类足迹可以到达的地方，仍有太多的未知。每一次看到的似乎都是一个充满了新奇的世界。对于生态摄影师来说，即使多次涉足，依旧无法完整地记录这里的精彩与丰富，因此更加孜孜不倦地来此探索。这次夏季考察除了野生动物，摄影师们还要记录这里特有的高原植物。我们主要是要到不同海拔高度的地方，因为这样不同生境才会有不同的物种。这是我们的一个高山营地，这个地方现在的海拔已经是4400米啊，所以我们会在重点的话是在山脊线这带，这带的可能会有蛭类，然后的话我们看高山的植物，然后以及高山的昆虫，然后我们沿着这个路再慢慢的往下，在中海拔的区域以及下面。谷底低海拔的区域，所以在不同的海拔高度有不同的营地，这样才能够拍到不同的物种。晚上可能风会非常大。这面主要是一是高海拔，二是地域面积比较大，这儿需要人付出很多的体力才可以到达目的地，难度大主要是在这儿。高山迟缓了人类的脚步，也留住了温暖的季风，它在山间徘徊飘动，生成丰富的水分，滋养着刚刚苏醒的根茎。经过一番寻找，鸟类摄影师郭亮开始守候他的猎物。环绕他身边的是高山杜鹃这样的小乔木，这种植物在其他地域也能看到，只是海拔的升高让花朵的色彩似乎更加艳丽。在地球上海拔最高的地区，青藏高原有着专属的生物，而这些正是植物摄影师王晨所找寻的目标。
这个植物叫塔黄，是一种非常特殊的植物，它只生长在这个海拔超过4000米以上的这种流石滩或者接近流石滩的这种高山草甸上。它这个植物呢，现在还矮，大概跟我差不多高，到秋天的时候果实成熟，能长到一只2米甚至3米高。塔黄在空气稀薄的高山草甸上，身影格外醒目，似乎预示着生命的奇迹，难怪当地人把它称作山神的礼物。塔黄专属于青藏高原，而拟多次绿绒蒿则只有在藏东南才能见到它的身影。像这次呢，比如说我们在就是海拔大概4500米左右的这个草甸流石滩这个地方，看到一种植物叫拟多次绿绒蒿，它是很漂亮的，它虽然不太高，但是蓝色的花很漂亮。这种植物呢，现在记载就是西藏林芝地区的特有物种，非常漂亮，而且花色有蓝色的、紫色不同的花色，也拍到了很漂亮的照片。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收获，甚至我觉得拟多次绿绒蒿都可以作为我们大峡谷或者林芝地区的代表的典型的植物。这种绿绒蒿不能被移植，也不能人工栽培，如同精灵一般，它孤傲地站在荒芜的乱石间，看似娇弱却无比坚强，哪怕只有一点冰雪的融水，绿绒蒿就能绽放出奇幻的亮丽色彩。在峡谷底部，亚热带密林带来充足的氧气，看似平坦的草甸蕴含着丰润的水分和肥沃的土壤，草甸上的草大多紧贴地面，矮小纤细，但饱满的水分提升了花瓣的色泽。对于生态摄影师彭建生来说，这样的场景再熟悉不过了。这个植物呢是毛茛科的金莲花，它在这样的高山草原上会形成大面积的优势种群，它同时也是非常好的牧草。在不远的山坡上，松树、云杉和冷杉结伴而生，林间倒下的树干和树枝，对昆虫摄影师雷波来说，却是发现和记录生命的领地。腐朽的树木，后继的苔藓下，还有一个微观世界。这是一种比较独特的天牛，它的翅膀只有一半的被那个鞘翅覆盖。对他们一个自然状态记录的一个爱好者，不是说一个做标本的爱好者。就说这些小东西往往是被大众所忽视的一个东西，就是我们通过镜头把它表现出来啊，让大众能够感受到他们也是一个生命的一部分。就是这些微小的昆虫，却演绎出生命的奇迹，也给摄影师们带来了更多惊喜。在这次生态考察中，摄影师们意外地发现了一种非常珍稀的昆虫——墨脱缺翅虫。这是一种非常原始的昆虫，也是人类了解最少的昆虫之一。更重要的是，以往的发现都在雅鲁藏布江的南岸，这是首次在北岸发现它的踪迹。墨脱缺翅虫的分布地点也许因此会被改写。
边有一个大风，很大的风潮，那是一种叫黑大蜜蜂的喜马拉雅特有的蜜蜂，我们去拍那个蜜蜂的蜂窝。如果一会儿它攻击我们，千万不能脱衣服，把那个布把衣服全部拉严了，赶紧跑，跑到车上去，把门关死。这种野生大蜜蜂极具攻击性，拍摄它们对于摄影师来说是一种挑战。然而，挑战带来的意外并不是坏消息，而是有了新的发现。在悬崖下面有巨大的蜂巢，可能有两三米，可能有几十万只蜜蜂，叫黑大蜜蜂，在上面住。但是在拍那个蜜蜂的时候，我们非常意外地发现了一种鸟，它专门来吃这个蜂。进入其他生命的领地，对生态摄影师来说，也许是因为好奇心的驱使，但随着一步步的靠近，却会给他们带来深刻的体会。我一旦到进入那种自然的环境，就会感觉到一种非常平。目的呢，我觉得一个是往大了说，是把最美的风光、最神奇的物种展示给大家。那么往小说，对我个人来讲，我拍照片对我个人也是一种调节，不是我在拍植物，把植物介绍给大家，而是我拍这些野花，野花给了我很多东西。我们今天可能千辛万苦的去找一种动物，找一种植物，拍一种动物，拍一种植物，但是对于今后来说，这些东西可能就是宝贝了。万一没有了呢？那么我们为这些东西留下了影像。地球上最高的河流，切开地球上最高的高原，犹如强者之间的争锋，又好似相濡以沫的情侣，谁能说
这不是精心的设计呢？在科学家眼中，它是打开地球历史之门的钥匙，而对于每一个亲近它的人来说，也绝不仅仅只是一幅幅美丽的画面。